99%的人都不知道啊，这修车里边水到底有多深。同样一个毛病，有人报价5000，有人说2000，还有人说500块钱。这个奥迪的车主啊，现在有点懵。他这个车呀，现在打着车之后呢，没有音乐，屏幕呢也没有任何的反应，按所有的按键呢，现在呢屏幕也不亮。就这个毛病啊，车主找了好几个人问，有人说呀必须得换全新原厂的，有人说呀可以换个旧的，还有人说呢换个副厂的也行，一人一个报价，但是呢就没有人告诉车主这玩意儿还能修。他这个毛病啊，就是这个功放坏了。其实他们报价呀也挺实在，换个全新原厂的5000块钱呢，真得这个价；换个拆车的也得2000块钱。但是啊，我就不用那么多钱了，因为我会修啊。就这老款的86功放啊，故障率确实是高，开到现在才坏的，这都属于质量好的。很多车主啊，不管花了2000还是5000，也都换过这个功放。里边毛病啊虽然复杂，但是也不是解决不了。大家看一下吧。我们看一下功放的内部，几千块钱的功放啊，就这里边这一块板，非常的简单。因为奥迪的功放啊，它是光纤的，在整个音响娱乐系统里边，有任何一个模块损坏，都会导致整个音响娱乐系统呢不通讯。现在这个功放啊，就是这个光纤呢给一个光之后，它不输出光，没有回路。损坏的原因呢，就是因为在主板上边，我用手指的这个位置里边有一个白颜色的继电器坏了，不吸合了。咱们现在只需要把这个白颜色继电器给它一换，就能解决问题。想换这个继电器也有点难度，首先呢，你得想办法呢给它拿下来。OK 了，刷几下呀，这个继电器呢就下来了。我们现在啊再准备好新的继电器，按照原来的位置啊再给它焊回去就行。把这个继电器焊回去啊，难度就更大了。上面啊一共有5个焊点，咱们先焊第一个。每个焊点呢都给它多加点焊锡，给它焊牢固一点。好了，搞定了。咱们现在呀把这个功放啊给它还原，装车呀去试一下。功放已经装好了，咱们现在呀打车试一下。好了，屏幕已经亮了，咱们再试一下声音。好了，声音一切正常，没问题了，这活搞定。行了，老铁们，换了个继电器就把这个毛病给它搞定了。那你说这个活我报价多少钱合适？打在评论区告诉我。修车你光胆大不行，你还得心细，不然一旦给人修坏了，真赔不起呀。我一个修理厂的粉丝啊，前2天接了一个大活，给客户修了一个这个奥迪的变速箱电脑，收了客户3000块钱。电脑也修完了，装车呀发现问题了，毛病跟以前一样，一点没解决。明天就要交车了，他现在也麻爪了，实在没招了，把东西送给我了。这个是一个15年奥迪A6的变速箱电脑，这个变速箱啊型号是 NAW 的。咱先打开电脑的上盖，看看它里边都修啥了。我们看一下电脑内部，这个是电脑里边的电路板，在电路板上面啊还有很多的小细线。像这种电脑如果出现故障啊，一般都是因为里边的线断了，咱们只需要把这里边的线给它一焊就能解决问题。现在呀有3个焊点呢，很明显能看出来它已经焊了。你还别说，这3个焊点呢焊的还真的漂亮。但是为什么装上还没好呢？很多人呢都犯过这种错误，因为啊在电脑我手指的这个位置啊里边呢还有点说法，咱先打开看一下。处理完胶之后，我们现在很明显能看到这个位置啊里边呢还有一排焊点。像这种电脑呢，如果这里边的线有断的，同时呢这里边的焊点也同时会开焊。要想把这个问题彻底解决啊，要把里边的线和外边这些焊点呢同时给它焊上才可以。焊这个线呢就没啥难度了，直接往里怼焊锡就行了。OK， 搞定了。咱们现在啊把这个电脑呢给它打胶，给盖啊给它装上。这回回去啊装车保证好使。老铁们，就这个活啊，他管车主要了3000块钱，那这回我给他补这几落去，我分他个1800块钱，应该也不犯啥毛病吧？80%的奥迪车主啊，这几年都花1万块钱换过它。其实啊，我0成本就能给它修好。这个呀是奥迪 ACC 摄像头，其实呢也不光是奥迪，很多18年以后新款的车呀，现在车上都有这个东西，故障率啊简直是太高了，而且呢一出保就有问题。这个东西如果坏了的话呀，一般情况下呢必须得换个新的，买一个呀好几千块钱，而且呢装上还不好使，必须啊还得做一个 A 大的校准，还得好几千块钱，加不呀得个18000的。其实啊你们都不知道，这个东西啊0成本就能修好。先把上盖打开，咱们看一下里边啥情况。我们看一下电脑的内部，因为啊这个摄像头呢装在前风挡上面，而且呢它在工作的时候温度非常的高，就会导致整个这个电路板呢过热。现在在车上不好使，损坏的原因呢就是因为我用手指的这个位置里边呢有一个 BG 这个芯片开焊了，咱们只需要重新给它拿下来加焊就能解决问题。先用热风枪把这个芯片给它拿下来。
芯片拿下来之后，咱们把这个芯片呢重新给它直吸。处理好芯片之后，再给它抹点助焊剂。咱们现在啊，用这个0.5的焊锡球撒到芯片上面，然后呢，一会儿给它一个一个摆好。锡已经处理好了，咱们现在啊，把这个芯片呢再给它焊回去。焊之前呢，一定要对好芯片的这个一角。咱们焊这种 BGA 芯片的时候啊，封腔的温度呢不用太高，500-600度就行。然后呢，用镊子呢一会儿轻轻的推一下，如果这个芯片一推，它可以自动回位，就这么焊好了。行了，没问题了，搞定。咱们现在啊，把这个主板呢给它散热，一会儿呢给它还原。这个活啊是刚才搁4S店撬过来的，一会儿装车的时候啊，为了车主跟4S店之间呢不打麻烦，咱给它通电试一下。经过我们用这个电脑检测呀，现在系统里边呢已经没有故障码了。行了，这活完美收工。老铁们，就这种活啊，一天少则2-3个，多了的时候啊5-6个也是他，而且就是焊个那事儿。那你说这1万块钱的活，我焊了2下，收他多少钱合适？打在评论区告诉我。哎呦我的妈呀，这车抖的，发动机都快蹦出来了。我现在搁这坐的都快晕车了，车主就这么开呀，都快1年了。不管咋回事，用这个检测神器先检测一下，看看具体啥问题。我们先用电脑检测呀，发动机系统里边呢报了一个故障码，2缸失火。既然2缸没工作，咱们先看看到底咋回事。我们刚才呀用试灯试了一下，1缸、3缸、4缸这个点火线圈啊都正常工作，只有2缸这个点火线圈呢量了一下没有脉冲信号。其实这个毛病啊也挺常见的，车主啊其实已经去4S店了，4S店呢把2缸的点火线圈和火花塞呢都已经给它换了，但是啊毛病没解决。4S店说了，想彻底解决啊，必须得把这个发动机电脑呢一起给它换掉，一套换下来啊2万块钱。车主啊也是个要强的人呢，就为了省这2万块钱呢，就这么嘚嘚嗖嗖开了1年。行了，今天呢我彻底给它解决得了。这个呀是一个宝马 N20 的发动机电脑，宝马全系4缸的车呀装的都是这款电脑，故障率非常的高，很多不差钱的宝马车主啊都换过它。其实2缸不点火啊，跟点火线圈、火花塞啊一点关系没有，毛病啊就在这里边呢，而且呢一点也不大。打开看一下吧。我们看一下电脑内部，在这个位置啊有4个点火驱动，这4个点火驱动啊是分别控制车上1缸到4缸点火线圈的。现在车上有问题啊，损坏原因就是因为其中里边有一个点火驱动坏了。咱们先拿弯表啊测一下，看看到底是哪个坏了。经过测量啊，现在呢就是这个驱动已经击穿了，咱们现在啊把它一换就能解决问题。咱们先用热风枪啊把这个芯片呢给它吹下来。OK， 下来。再准备好新的芯片，按照原来同样的位置啊再给它焊回去。焊的时候啊注意点，别把旁边这些小件啊给它碰掉了。OK， 这就完事了。咱们现在啊把这个电脑呢给它还原，装车呀去试一下去。电脑已经装好了，咱们现在啊打车试一下，加下油看看。好了，这个车现在呀着的挺平稳，咱们再下车看一眼。行了，这车现在着的嘎嘎稳，没问题了，这活搞定。老铁们，就换了一个小驱动，就给车主啊解决了困扰他1年的难题，还给他省了2万块钱。那你说这个活我收宝马车主多少钱合适？打在评论区告诉我。恭喜06年老弟喜提06年宝马 X5， 老弟买这车咋想的？我驾照刚下来，寻思拿着车练练手。那你过来找我干啥呀？我这车现在手刹用不了，我去4S店问了，他们说要换电脑，8000块钱，我就没换，一直这样凑合开着。现在就是开的时候遇到点坡，就不敢停。老弟这个车呀故障很明显，现在呀这个手刹车开关不好用，没有任何的反应，并且呀仪表上呢亮一个手刹车的故障灯。这个呀又是宝马车的一个通病。其实啊这个毛病根本都不大，但是咱得拆这个电脑，拆这个电脑比较麻烦。先找个地方把电脑拆了吧。东西已经拆回来了，我相信呢，屏幕前很多开宝马的车主啊都换过这个东西，故障率真是极其的高。其实啊里边毛病还真不大，打开看一下吧。我们看一下电脑内部，这里边啊构造很简单，就一个电路板，一个电机。现在在车上啊手刹车用不了，损坏原因呢就是因为里边这个电机坏了。咱们呢只需要把这个电机一换就能解决问题。不过呀这个电机确实有点贵，买一个呀得几百块钱，但是啊不比你花8000块钱换个新的合适吗？换这个电机啊特别简单，这边呢有2个螺丝，给它一拆，这个电机呢往上再重新一装就行。刚才呢新的电机已经装好了，咱们现在啊再把这个电路板呢给它还原。行了，咱们现在啊抓紧装车去试一下去。
电脑已经装好了，老弟，咱试一下看有没有声。你拉一下手刹，我听听。好，你再放一下。好了，那再看看故障灯，你再拉一下。好，再放一下。行了，故障灯灭了，没问题了，这活搞定。老铁们，别看这小伙年龄不大，但是家里能买得起宝马的，估计也是不差钱儿。那你说这个活我要多少钱合适？打在评论区告诉我。打车，再打一下。完了，这么麻烦了吗？这台二手 X5啊，车主当时买的时候是超级便宜，但是现在修车呀，光换这些零件啊，都快让它破产了。这个 X5啊，现在打不着车，发动机系统里边啊报了一个电子气门电机的故障。车主刚才呀把这个电子气门的电机呢也换了，偏心轴呢也换了，但是啊故障还是没解决。就这点玩意儿啊，车主现在已经花了好几千块钱了。有个明白人跟他说了，现在呀也别差这一嘚瑟了，把发动机、电脑换了啊，所有的问题啊能彻底解决。就这一套下来啊，车主又得大里边1万多块钱。现在车主啊嘴唇都雀紫啊。行了，别上火了，不就最后这一嘚瑟了吗？我把电脑给你修好不就完了吗？电脑搁这装呢，咱们先拆了。这个呀是一个宝马 N5的发动机电脑，这款电脑啊故障率是出奇的高，很多宝马的车主啊换它都不是一个两个的事儿了。它损坏的原因呢，跟这个电机呢也有点关系，就是因为这个电机啊，在工作的时候呢，电流过大，导致呢电脑里边呢击穿了。修这个发动机电脑啊，特别简单，其实呢就是一落子的事儿，但是很多人呢容易给它修坏了，因为这个电脑啊，在拆的时候呢，表面有很多的胶，使劲一撬呢，很容易把电脑呢给它撬变形，很容易啊好眼睛都给它治瞎的。到我这儿啊就不用撬了，我用一个绝招就给它搞定了。我们在故障点这个位置啊，给它开一个天窗，方便我们下烙铁。就是因为下面这个电阻啊已经开焊了，咱们现在呀给它焊上去就可以。焊这玩意儿啊特别简单，但是啊你焊的时候呢，旁边有些小件呢，别给它碰着。好了，搞定。咱们现在啊装车呢去试一下去。行了，电脑装好了，咱们现在啊再打车试一下。好了，现在着车呢一切正常，没问题了，这活搞定。行了，老铁们，焊个电阻啊就把这个问题给它搞定了。你说这车主找来找我，哪来这些事儿啊？还差点给自己惹一身病。那你说这个活我给他解决这么大问题，我收他多少钱合适？打在评论区告诉我。买二手车最怕啥？就像这种看的时候都挺好，开的时候啥都不好用。这个车主啊就喜欢跑车，就喜欢这种拉风的感觉，千挑万选呢，选了一台各方面都合适的宝马 Z4。结果开回家没几天呢，发现问题了。现在呢，打着车之后，音响呢没有任何的声音，中间这个屏幕啊也不起来了，这还哪拉得起风了？他身边啊有个明白人告诉了他，这个问题啊就是这个主机坏了，想把问题解决，这个主机呢必须得换，买一套下来呀1万多块钱。真要是不差钱的话，谁还买二手车呀？这是啥好主意？行了，别磨叽了，赶紧给主机给它修好吧。就这宝马 Z4 都多少年了，犯点毛病不太正常了吗？而且当年很多宝马老款的这些车呀，装的都是这款 CSA 的主机，换过这款主机的车主啊，都海了去了。其实这里边啊毛病也不大，就是拆的时候费点劲。咱也打开看一下，主机已经分解好了，这个主机啊没有任何硬件的损坏。现在呀车上不开机，黑屏，没有任何的声音。损坏的原因呢，就是因为在主板上边，我用手指的这个位置里边呢有2个型号是 GL512的芯片，数据丢失导致的。咱们只需要把这2个字库的芯片重新刷一下就能解决问题。咱们先用热风枪啊把这2个芯片呢给它拿下来。芯片已经焊下来了，我们现在把这个芯片呢给它放到变声器里边，给它连接电脑。我们现在选择芯片的型号 GL512N11，选择确定。我们现在打开想要写入的文件，选择 CIC， 选择写入，选择确定。等这个进度条从头走到尾之后，这个数据啊就写好了。这个写好了，我们现在呀按照相同的步骤呢，再把这个芯片呢再重新给它写一下。数据写好了，我们现在呀按照电路板上面的位置给它对好。现在呢，再给它焊回去。好了 ，OK， 焊好了。咱们现在把这个主机呢给它还原，装车啊去试一下。好了，咱们现在再打车试一下。行了，屏幕现在已经起来了，显示呢一切正常。咱们再试一下声音。好了，现在声音呢也一切正常，没问题了，这活搞定。老铁们，写了个数据，它又能拉风了，而且又给它省了1万多块钱。那你说这个活
我要它多少钱合适？打在评论区告诉我。国产车要是有点小问题啊，全网都是一起喷。那宝马车10几年都解决不了的问题，你们不也硬挺的吗？这个宝马车主啊，马上就快挺不住了。他这个车呀，总漏水，开了这么多年呢，这个车的水管啊，已经换了无数了。这么多年呢，也尝试过各种解决方案，室外温度传感器也换了，减温器也换了，水温传感器也换了，但是啊，漏水的问题啊，依旧没有解决。车主这两天得到了一个可靠的消息，说四 S 店呢现在有新方案了，就是通过编程降级的方式，彻底解决这个车漏水的问题。结果去了一打听才知道，四 S 店这种方案呢，只针对新款宝马 B48这一款发动机。宝马车漏水究其原因呢，是厂家为了压榨这个车的动力，故意把这个车的工作温度调到了110度。那么水温一高，水管肯定容易坏呀。行了，你们这些老款宝马车呀，厂家不管的，高百万呢全管了。我的方法啊特别简单，不光是能彻底解决漏水的问题，顺便啊还能把这个车的动力进行提升。咱们首先呢，通过奔驰格式呢，把发动机电脑上面接几根线，给数据给它读出来。数据已经读出来了，我们现在需要找到热管理模块，还有呢就是机械水泵 N95 电磁盘的这个文件位置。现在呢，把原来的110度给它调成95度，这样水温一下来之后呢，水管呢以后就不会再出问题了。行了，来都来了，咱也别光解决这个水温，顺便给你刷一个移阶的程序，把这个车的动力再给它提升。咱们现在给改好的数据给它写过去，确定。好了，等这个进度条从头走到尾之后，数据写好了。行了，短短10多分钟就解决了困扰车主10多年的问题，顺便还给它提升了90匹的马力。其实很多车都有同样的问题，你们呢都可以通过同样的方式给它解决。还有呢，很多车主想提升自己车的动力，正好顺便把你的车型、年款和排量打在评论区，我来告诉你，你的车能提升多大马力。